我曾亲眼看到我爸背叛婚姻，暗夜里，他将一个年轻女孩子狠狠抵在沙发里。那女孩还是我最好的朋友。第二天，女孩变没了，我爸也被人带走了。此后10年，女孩的哥哥一直纠缠我，他说负债女还。许继晨又喝酒了，他每次喝完酒回来都特别难缠，这次也不例外。人还没进门，就迫不及待将我抵在了玄关。先去洗澡，洗澡水给你放好了。我轻言哄他，他却并不听。许继晨一直都是这样，白日里一副清冷禁欲、人五人六的模样，好像多看我一眼都是罪过。而到了没人的夜晚，就又像完全变了一个人。我累及昏睡过去之前，好像听到他迷迷糊糊说了一句“乖”，叫老公。应该是幻觉吧？他怎么会想娶我？他该是恨透了我。我在第二天便听到了他订婚的消息，许梁联姻，满城轰动。我心里松了一口气，以为一切都结束了。简单收了几件旧衣服，准备离开时，许继晨从外面赶了回来。你要去哪里？他看着我手里的旧皮箱，面色明显一沉。给你们腾位置啊！我看到他眼底的暴怒就这样一点一点翻涌上来，他一把拽住我的手臂，将我扯回了房间。你想走，我同意了吗？他问。我以为已经够了，10年了，还不够吗？不够，什么时候结束，由我说了算，不是你。说着，他关上了房门。我跟许继晨的纠缠快有10年了吧？10年前，我上高3，考上了市里最好的一所重点大学，却因为我爸的原因不得不弃学。我爸犯了强奸杀人罪，而被害人是我同班同学。是我带许晴回家的，下午的时候，他主动提出放学后帮我补习英语，马上就要高考了，我的英语成绩一直上不去。那天我们补习到很晚，外面又下着暴雨，许晴便宿在了我家。半夜的时候，我被一阵吵闹声惊醒，迷迷糊糊的起床，就见我爸将许晴困在客厅沙发上，一手还死死捂住她的嘴。许晴拼命挣扎，打碎了桌上的花瓶。我当时吓坏了，不由自主往后退了2步，不慎从楼梯上摔了下去。楼上的声音还在继续。我在黑暗中爬起身子，哆哆嗦嗦地打了报警电话。等我再次爬上楼时，许晴已经死了，她从2楼的窗户一跃而下。天刚亮，我爸便被带走了。强奸犯的女儿，你怎么有脸来学校的？你怎么不跟你爸一起死了算了？许晴就是被你害死的，你跟你爸一样是个杀人犯。从那以后，我在学校里成了人人喊打的过街老鼠。许晴学习好，家境富裕，人长得又漂亮，是我们整个班的骄傲。她出事以后，班上的同学将怒火全撒在了我身上，他们骂我，羞辱我，撕坏我的笔记本，还往我凳子上涂红墨水，甚至将死老鼠扔我书包里。他们义正辞严，是正义的化身。我连申辩的机会都没有，就因为我是我爸的女儿。我不知道那段日子究竟是怎么熬过来的，我每天都在担心会不会从书包里跑出什么可怕的东西来，上课前也总是将凳子擦了又擦。可就算是这样，他们还是不肯放了我。拿到录取通知书的那天，我激动地哭了，一路小跑往家里赶去。我以为我终于可以离开这里了。经过一条小巷时，突然被几个人拦住了去路。他们拽着我的头发，把我往巷子更深处拉去。有人不停地用脚尖踢我的肚子，有人在扇我耳光，为首的女孩则拿着相机对着我拍。她说对不起，说你错了，说你是条狗，说你们全家人都是狗。我疼得在地下打滚，一个字也说不出来。他们下手更凶了，我怀里的通知书被打得掉了下来。你还想上大学？为首的女孩捡起通知书，又狠狠往我脸上唾了一口。呸！你也配上大学？你知不知道，你应该跟你爸一样进监狱，然后死在里面的。该上大学的是许晴。他说完，像是不解恨，又连扇了我2耳光。我被人按在地上，脸颊死死贴在脏兮兮的地面，怎么也挣扎不了。快要绝望之际，一位少年出现在巷口。我以为自己得救了，
可少年接下来的话却让我彻底绝望。我不会让你死，我要让你绝望的活不下去，然后亲自过来求我让你死。他看着我时，就像在看一堆垃圾。他说完这些，便带着人离开了，还拿走了我的录取通知书。后来我才知道，那个少年叫许继晨，是许晴的亲哥哥。所有的变故都是从那一天开始。我爸原先的生意伙伴找上门，他们拿出我爸生前的欠条，将我家砸了个稀烂。我妈受不了打击，进了医院，房子被法院查封。安心在学校跟人打架，对方的理不饶人，声称要把他送进少管所。走投无路之际，我跟我妈坐在大街上哭。我说我去找许继晨，我去求他，随他把我怎么样。可我妈不让，她抱住我的腿苦苦哀求，她不能眼睁睁看着我毁掉。我们一起去给羞辱安心的人下跪道歉，求对方原谅，然后迅速办了转学手续，又给我妈办理了出院。出院那天，医生一再提醒我，我妈的病不能再拖了，否则精神只会越来越坏。可我没有钱。我爸出事后，所有的亲戚朋友对我们避如蛇蝎。我们带着大包小包，逃难似的去了另一座城市。刚开始的时候，因为没钱，只能在火车站过夜。偶尔遇见几个不怀好意的流氓，我妈就拿着刀子跟他们拼命。我妈的精神状态越来越差，时常分不清我跟安心。但日子还是慢慢好了起来。我找到一份在 KTV 卖酒的工作，还租到了房子。安心也顺利入了学。就在我快要攒齐我妈的医药费时，许继晨再次出现了。他翘着二郎腿坐在 KTV 包厢的沙发上，身边跟着几个阿谀奉承的朋友。我看到他时，下意识转身就跑。安宁，好久不见。有人拦住了我的去路，是以前的高中同学。他把我带回包厢，要我喝桌上的酒。我们 KTV 有一条不成文的规定，卖酒的不能拒绝客人的嗜酒要求。如果是平时，我还能跟他们说说好话，撒撒娇，蒙混过关。可今天不能，因为许继晨就坐在旁边，他手里握着一个酒杯，似乎在看这场戏，又似乎没有。我一杯接一杯的喝，每喝一杯就跟他们介绍这种酒的味道。满满一桌子的酒，被我喝了一大半，最后实在忍不住，趴在一边干呕起来。那人见许继晨一直没开口，不耐烦地摆了摆手，让我滚。我在卫生间吐了个底朝天，只吐出眼泪，方才罢休。抬起头，镜中的女孩浓妆艳抹，衣着清凉，正用一种死气沉沉的眼神将我看着。她才21岁啊！转身离开时不小心撞了一个人，是 KTV 的伴唱烟子。她平日里就不怎么待见我，此刻更是直接给了我一巴掌。能不能好好走路？能走就走，不能走就给我爬出去。我被打懵了，但很快还了回去。怎么说话的？能说就好好说，不能说就用针缝起来。客人欺负我，许继晨欺负我，现在连同事也欺负我，凭什么？我俩在卫生间门口打了起来，引来不少客人的围观，那里面就包含了许继晨。他正从包厢出来，目光淡淡从我脸上扫过，又很快移开，似乎我是一堆不入眼的垃圾。我突然间没了力气，起身跌跌撞撞地离开了。宁子，有本事你等着！烟子还在后面吼。我没有等着，我向经理申请了提前下班，六神无主地出了 KTV， 想着明天就过来辞职，领完这个月的工资刚好够我妈的医药费，然后换一个城市生活。又要搬家了吗？搬去哪里呢？安心已经上高3了，搬家怕是会影响她。我一边走一边想，有几个流浪汉从我身边经过，又猛然折了回来。小妹妹长得不错，这么晚了，一个人去哪儿啊？不如陪哥几个好好玩玩。说着还要动手动脚。我在 KTV 也学过几招，顺势抓住她的手，用力往这边一扯，另一只脚踢出，正中对方下体。她疼得嗷嗷直叫，我转身就跑，但毕竟对方人多势众，很快我就被他们追上了。有人抓住了我的肩膀，我还没回头，就听后面传来哎呦一声，然后是重物落地的声音。我回头一看，是许继晨，他一拳一个，
很快便放倒了3个男人，最后一个跪在地上求饶：大哥饶命，大哥饶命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说完连滚带爬的跑了。我一个谢字刚出口，还没说完，他已经转身离开了，全程没有看我一眼。我心里松了一口气，他可能真把我忘了。一路骑着电动车飞奔回家，刚到小区门口，一辆黑色小车拦住了我的去路。上车是许继晨，我愣在原地，他认得我，还一路跟着我，他想干嘛？3年前的一幕幕浮现眼前。如果我不上车，他会不会又像以前一样，将我们一家逼入绝境？上车，他重复，语气带了些不耐烦。我没处可逃，只得深吸了一口气，上了车。人还没坐稳，他猛然一脚油门，我的头狠狠撞向后面的椅背，撞得我头晕眼花。他却不理，一直发狠似的踩着油门。我坐在后面，大气都不敢出。我不知道他要带我去哪里，我也没资格问。如果过了今晚，能让他对我们家的恨少一些，不管是去哪里，我都认了。他带我去了许家以前的老房子，房子里挂满了许晴在世时的相片。他逼我跪到那些相片前，问我：安宁，这些年来你过得好吗？明明是很简单的一句问候，从他嘴里说出来，却无端端让人心生恐惧，好像他在说：安宁，这么多年了，你怎么还没死？我抬头看着那些相片，那些许晴还停留在学生时期的相片。我也问自己，我为什么还活着？许晴死后，我整夜睡不着，只要一闭上眼，就能看到她被按在沙发上，窗外有闪电划过，她看着我的眼里布满了悲伤。我曾无数次地问自己，为什么当初不及时上前阻止？为什么会笨得摔下楼梯？是胆小，是懦弱，还是害怕？无数个夜晚，我哭着从梦里醒来，真恨不得陪许晴一起死掉。那样美好的一个女孩，出事前1天，她还一脸羞涩地告诉我，她有了喜欢的人，她生日那天就去见他，向他表白。那样美好的女孩，为什么死的是她，不是我？安宁，你到底有没有心？你的心是石头做的吗？我的不言，似乎更加激发了他的愤怒。他一把掐住我的脖子，用力往身后的墙壁抵去。我看到他额头爆起的青筋，眼底汹涌的恨意，连牙齿也咬得咯咯作响。他一定恨不得将我撕碎。你掐死我吧，许继晨！如果我死了，能消除你对安家的恨，你今天就了结我吧。我说着，缓缓闭上了双眼。我想我当时一定狼狈极了，脸上的妆早花了，左脸又红又肿，身上除了酒水还有呕吐物，衣服破烂不堪，露在外面的皮肤也在打架时被抓坏了。可我已经无所谓了，一个人连生死都置之度外时，还有什么可在乎的呢？他放在我脖子上的手紧了又松，松了又紧，好像过了1个世纪那么久。他颓然一个无力松开，语气带着嘲讽：你也想死是不是？好，我成全你。他拉我去了他家的天台，推到风口浪尖上，怒吼：你不是想死吗？从这里跳下去，跳下去，一了百了。此时天刚蒙蒙亮，我看着外面的万家灯火，有起早的环卫工人已经开始1天的工作了。我想到我爸被抓走的那天，也是这样的清晨。是我亲自报警抓的他，他死了，他解脱了，却将罪恶留给了活着的我们。我往前走了几步，只差一步，只差一步，我也可以解脱了。许继晨却猛突然一把将我扯了回去，一阵天旋地转，我被重重丢去了墙角。他指着我的鼻子骂道：你们都是弱者，以为死就解脱了，把悲伤留给活着的人，你们都是弱者。他说着说着就哭了起来。我从他断断续续的话语中知道了，他的母亲因为接受不了许晴的突然离世，从这里跳了下去。我当时为什么会一直沉浸在自己的悲伤中，完全忘了他的异常？如果不是我把自己关在房间里，他也不会绝望到跳楼。他还在哭。那是我第1次见到许继晨这个样子，一个大男人在我面前泣不成声。他在失去妹妹那1年，同时也失去了母亲。他恨我是应该的，是我带许晴回家的。你别哭了，你别哭了，都是我的错，
我走过去，轻轻拉起他的衣袖：“你打我吧，你骂我吧，你把气都撒在我身上吧，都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。如果那天我没有带许晴回家，如果那天我没有摔下楼梯，如果那天我能及时阻止，没有如果，许晴没了，我爸也死了。”我说着说着，自己也哭了起来。我们俩就这样坐在天台上，许继晨哭累了，靠在我肩膀上沉沉睡了过去。他有着很浓密的睫毛，皮肤很白，五官跟许晴有些像，但更加英气。我想到他其实就比许晴大3岁，因为从小学习优异，一再跳级，所以早早读完了大学。我没有睡，一直睁眼到天亮，直到张嫂过来打扫卫生。许继晨猛然一把将我推开，逃也似的走了。安小姐，你也别怪少爷。张嫂将我扶了起来，好好的一家人就这样散了，换谁都受不了。我知道是我欠他的，3年前要债的上门，房子被法院查封，安心在学校跟人打架。我知道这一切都是许家所为，他恨我，恨不得我去死。我想着等我把母亲的病治好，等安心考上大学，我就把这条命赔给他便是了。安小姐，张嫂追出别墅叫住了我，她递过来一个盒子，这是许小姐在世时给你准备的礼物。出事那天是许小姐的生日，许家人说要大办，她不肯，非要去你家，还准备了礼物，没想到落在了我这里。这些年我一直好好保管着，既然你回来了，我就把它还给你吧。我没想到许晴还给我准备了礼物，回到家拆开时才发现里面是一把漂亮的水晶小提琴，插上电，一阵悠扬的琴声立马从里面传出。小提琴上刻着一个安字。我突然想到，出事那晚其实也是我爸的生日，只不过没人提起了，我也不愿再想起那可怕的一夜。我爸生前是那样伟岸正直的一个人，最是疼爱我跟安心，工作再忙也不忘陪伴我们，每次从外地出差回来还会给我们带礼物。他也喜欢拉小提琴。夏天的夜晚，我们一家人坐在院子里乘凉，听他拉琴给我们听。他经常挂在嘴边的一句话就是：“我的女儿，当然要给她最好的。”我不知道那天晚上究竟发生了什么，会让他如此失控。尸检报告跟判决书我都看了，少量饮酒、强奸未遂、故意杀人罪。我始终不愿去回想那晚发生的事，是我亲手将我爸送到警察手里的。我也不敢去回想我爸生前的好，每回想一次，好像都是对许晴的一种背叛。许继晨成了我的顶头上司，他将 KTV 收购了。他在走廊碰见我时，脸上的表情冷得能结冰，似乎我是一堆不入眼的垃圾。昨晚发生的一切都是我的想象。但我经过他身边时，明明听到他说了一句：“安宁，一切才刚刚开始。”我向经理递交了辞职申请，他上下打量我一眼，让我直接去找许继晨。为了这个月的工资，我只好硬着头皮去了许继晨所在的包厢。包厢很安静，只有许继晨一个人，他半靠在沙发上，手里依旧握着一个高脚杯，身边的酒瓶已经空了一大半。似乎知道是我，进去时他连头也没抬。许经理，我想辞职。我站在离他稍远一些的位置上，小心翼翼地开口。他看着我手里的辞职信，又缓缓将目光移到我脸上，眸色深沉，里面酝酿着我看不懂的情绪。你想走？他一口喝掉了杯里的酒，起身向我走来。我下意识后退了几步。他伸手接过我手里的辞职信，当着我的面把它撕成了2半，然后拍了拍手上的灰，漫不经心道：“游戏这才刚刚开始，你就想退出了？”我看着地上成了2半的辞职信，抿着唇没有说话。安宁，他伸手抬起我的下巴，声音轻柔：“好好陪我玩，等我玩腻了，说不定就放过你了。”许经理，你喝醉了，我想逃。他却并不让。我没有醉，安宁，这么多年来，我一直很清醒，只有清醒才能让我继续恨你。他手上的力气那样大，几乎恨不得要把我的下巴捏碎。你到底想要怎么样？我鼓起勇气开口。他没有回答，下一秒直接将我扔回沙发上，欺身而来。
你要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我吓得大叫。他在我肩膀上狠狠咬了一口，是真的咬，好像恨不得把我咬死。我痛得一阵神情恍惚，好像听到他说：“安宁，你知道有句话叫父债女还吗？”我僵在原地，忘了肩上的疼。他嘴角有血，眼里带泪。他没有开玩笑，也不只是吓我，他用实际行动告诉我他有多恨我。许继晨，你觉得我现在这样，跟你妹妹当年有区别吗？我哑着嗓子问他。他闻言身体一僵。还是说你现在这样跟我爸当年有区别吗？他像是突然被人抽干了力气，无力瘫软在地。我迅速起身，收拾好衣服，逃也似的离开了。工资我也不要了，我要回家。我想我妈了。刚进小区就看见我妈站在楼下等我，她把我认成了安心。她问我：“你为什么不好好读书？是不是又逃学了？”说着说着，她就哭了，说：“安宁想读书都读不了，你有这个机会，怎么就不知道珍惜？你不知道你姐为了我们有多辛苦。”我一把将她抱住，放声大哭：“妈，我们离开这里好不好？我们离开这里，再也不要回来。我待不下去了，再这样下去，我会疯掉的。”我妈好像知道发生了什么，又好像什么也不知道。自从我爸出事以后，她的精神状态一直很恍惚。她伸手一边拍我的背，一边安慰：“好，都听你的，都听你的，宁儿，你别哭，妈妈什么都听你的。”晚上的时候，安心放学回来，他拿回来一套试卷，说他这次期中测评拿了全年级第1。我看着他一脸兴奋的表情，忍着没告诉他搬家的打算。那就再等等吧，等安心高考完，报考一个远一点的大学，我们一起离开这里，走得远远的。可我能等，许继晨不能。第二天，安心放学回来说，校门口有几个奇怪的人一直盯着他，他害怕，还问我是不是许家人找上门来了。我安慰他说不是的，还说以后亲自送他上下学。他还有1个月就要高考了，我不能让他走我的老路。结果那天我刚把安心送到学校，小区的保安就给我打电话，说看到我妈一个人出去了。因为我妈脑子不好，以前我们刚搬过来时就拜托过他们帮我注意点。我妈不见了，我找遍了小区里里外外所有的街道，始终没有她的影子。这些年，我妈虽然脑子不好，但从来不会一个人乱跑，总是一个人在家里做些力所能及的事，等我跟安心回家。我去物业调了监控，早上我跟安心前脚刚走，她后脚就出去了，然后再也没回来过。我以为她去找安心了，去了安心的学校，恰好看到几个壮汉在小卖部喝酒。他们看到我时还对着我笑。我将安心接出来，跟他一起找人。我们走遍了所有的大街小巷，从天亮找到天黑，又从天黑找到天明，始终一无所获。最后两手空空地回到出租屋，互相抱在一起哭。我妈丢了，她嫁给我爸20年，从没受过什么委屈，甚至连班都没有出去上，一直规规矩矩在家里当着全职太太。出事的前几天，不知道什么原因，她跟我爸突然吵了起来。她一气之下回了娘家，结果等她再回来，家里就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她怎么也不敢相信自己一直信任着的老公会干出这样的事来。如果不是我亲眼所见，我也不敢相信。许晴是我同学呀，直到宣判那天，我爸对自己的罪供认不讳，我不敢再回忆了。手机响了，是一个陌生的号码。我看了安心一眼，她哭得累了，躺在床上睡着了。我轻手轻脚地走出房间。安宁，你考虑好了吗？要不要回来求我？是许继晨。你把我妈藏到哪里了？许继晨，我妈要是出事，我跟你拼命。许继晨，你告诉我，我妈怎么样了？她精神不好，不能再受刺激，求你放过她，我什么都答应你。许继晨给了我一个地址，让我过去找她。我觉得我好像什么都没有了，我觉得我这辈子也就这样了。我不知道许继晨要把我怎么样，我按照他给的地址找过去，一路上想了很多。他恨透了我，他恨不得我去死，可他不会让我死。他会怎么折磨我？我曾经在小视频上看到过一些关于报复的手段，
那些人变着法子折磨自己的仇人，让他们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我一路走过去，总忍不住往最坏的方面想。地址是一栋独居别墅，我到时许继晨正带着几个人坐在客厅开会。许家生意越做越大，他也成了人上人。我被管家安排在会客厅等着，我等啊等，等啊等，一直等到天黑。许继晨还没忙完。期间，安心给我打电话，他说妈回去了，他只是迷路了，又问我什么时候回去。我多想告诉他我也迷路了，等找到路就回去。可我找不到回家的路。等待的时间久了，我突然就不害怕了，想的是大不了就是这条命，我赔给他便是了。可他没想要我的命。他从会议桌上走下来，带我去了里面的一个房间，指了指当中的一张大床，又看我一眼。我按照他的要求躺了上去，只觉得冷，彻骨的冷。一墙之隔，外面还有那么多人在等着。我不知道他要干嘛，只是羞耻，让我又怕又冷。我知道眼泪没用，是弱者的代名词，可我还是没忍住落下泪来。我真没用。许继晨一步一步向我走来，他每走一步，就像在我心上踩一下，我的心慢慢沉入谷底。他来到床边站定，以一种高高在上的姿态看着我。我一直闭着眼睛，可还是害怕，双手死死拽住被子，整个人忍不住的发抖。他不知道在想些什么，看了一会儿，突然转身去了窗边。啪的一声，他点了一根烟。我缓缓睁开双眼，就见他背光立在窗边，影子被窗外的夕阳拉得老长。明明是站在食物链顶端的人，背影却透着一股说不出的孤寂。我移开眼神，静静等着他的下文或是吩咐，可他始终没有下文。直到抽完一根烟，他回过头来，从口袋里掏出一把钥匙丢了过来。以后每天住在这里，没我的吩咐不能离开。我就这样住了下来。许继晨再没出现。别墅里除了我来的第一天看到过其他人，后面的时间里就一直只有我跟张嫂。她负责一日三餐，偶尔也会跟我说两句话。她说的最多的依旧是许继晨，说他打小就聪明，高中时期便念完了所有的大学课程，现在是许家的当家人。说他早年丧父，是母亲一手将他们兄妹拉着大，直到后来被许家找回，日子才稍微好过一些。还说他不会把我怎么样，让我安心住下来，他只是过不去自己心里那道坎。又叮嘱我不要去2楼的书房，许继晨不许任何人靠近。想了想又叹息，说我真应该进去看看，我不会去什么书房。安心每天都给我打电话，问我什么时候回去，我答不上来。没有许继晨的吩咐，我不能离开别墅。直到安心拿到录取通知书，他给我打电话时能明显感觉到他的激动。他说着说着就哭了，求我无论如何也要回去一趟，再不回去他就报警。我让张嫂跟许继晨联系，能不能让我回家一趟。张嫂联系不上许继晨，我怕安心真的报警对他不利，一个人悄悄离开了别墅。安心看到我高兴坏了，一直拉着我问东问西。我骗他说我换工作了，要经常出差，又将一直揣在身上的银行卡给他。安心，我已经跟医生联系过了，你这几天就带着妈过去，这里面是医药费，不够的姐再想办法。姐，你为什么不陪我们一起去医院？安心问我。姐要上班。我不信。姐，你这几个月去哪儿了？自从妈妈走丢后，你一次也没回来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安心一脸倔强地抓着我的手，又猜测是不是姓许的找来了。姐，你告诉我，我已经长大了，我可以跟你一起扛的。不是的，我挣脱他的手，你别乱想了，等开学你就带着妈去你上大学的地方，先租一个房子，钱的事我来想办法。我不要。姐，如果你不跟我说实话，我不去上大学了。他这句话像针一样扎进我心里，我抬手一个耳光就扇了上去。你不上大学有什么用？你懂点事好不好？你想一辈子跟我一样吗？说到这里，声音一哽，说不下去了。安心，你别跟你姐吵，你姐也不容易。安心，我妈一脸局促地看着我们，她拉拉安心的手，又拉拉我的手。
一段时间没见，他头上的白发好像又长了不少。姐，我不是要跟你吵。安心低下头，你告诉我，你这段时间去哪里了？我那天去 KTV 找你，看到姓许的了。你看到他了？他有没有把你怎么样？我吓了一跳。我没事，姐。安心看着我，所以你的失踪真的跟他有关？我低下头没有回答。安心咬着牙齿，不知道想了些什么。过了一会儿，他突然开口：“姐，小林老师回来了，他跟我问起你。”小林老师，我脑海里浮出那个阳光帅气的男孩，他曾是我整个青春时期的梦。可如今，我连想都不敢想了。你怎么跟他说的？他还好吗？门突然被人从外面一把推开了，许继晨夹带着风雨站在门口。我妈看到他时突然尖叫一声，吓得钻进了桌子下面。安心也吓得脸色煞白，说不出话来。许继晨扫了一眼屋内，最后目光锁在我脸上，怒气冲冲地走进来，拽着我就往外拉。姐，你要带我姐去哪里？安心反应过来，赶紧跟了出来。许继晨一把将他推倒在地，冷冷开口：“你是不是也想跟你姐一起去？”不要！我赶紧摇头。我跟你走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私自跑回来。我现在就跟你走。然后迅速拉开车门，乖乖上了车。姐，安心疯狂拍打着车门。好好照顾妈，我用口语告诉她。车子呼啸而过，将安心彻底甩在了雨里。你忘了我跟你说过什么了是吧？一回到别墅，许继晨就将我狠狠往沙发上一甩。你当我这里是什么？旅馆吗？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。我跟你说，安宁，你是来赎罪的，替你爸赎罪，替你们安家赎罪。你这一辈子都别想逃。我没逃，我也知道我逃不了。我从沙发上站了起来，两眼直视着他。可许继晨，为什么是我？我爸他已经死了，为什么你们都要把责任算到我头上？或许是压抑得太久了，也或许是今天离开家的场景太伤人，我一股脑儿将心里所有的委屈全部吼了出来。从高中时期，你们就欺负我，所有人都欺负我。你拿走了我的通知书，害我这辈子都没办法上大学，还逼我不得不远走他乡。就因为我是我爸的女儿，就因为许晴去了我家。可那天明明是他主动说要帮我补习的呀，我也不想他出事。如果可以，我宁愿死的是我。他死了，我连活着都变得如此艰难。我做错了什么？我觉得无所谓了，哪怕他今晚要将我手刃了，我也要说，反正我什么都没有了。但出乎意料的是，许继晨安静听完了我所有的歇斯底里，他一句话也没说，点燃一根烟出去了。张嫂拿着一块干毛巾披在我身上，亲自送我上了楼，又给我放了洗澡水，还给我熬了姜汤。我觉得张嫂真好。第二天，许继晨意外的没有去上班。我起床时，他正坐在花园里用餐。张嫂赶紧拿了一副餐具过来。我坐在他对面，看着面前的牛奶发呆。其实我什么也吃不下，但在他没有下桌之前，我不能离开，这是他的规矩。不合你胃口，他看我一眼。突然的声音吓了我一跳，手里的面包不小心掉在了地上。我赶紧捡起来，摇摇头，没有，很合胃口。下意识准备将面包往嘴里送，他却突然站起身，朝我这边俯下身来。我不由自主往后靠去，一脸害怕地看着他。他缓缓伸手拿走了我手里的面包，脏，然后叫来张嫂，重新给我换了一份。我吃着面包，如同嚼蜡。他刚刚起身的那一刹那，我以为他要打我，正吃着东西，外面突然响起一阵吵闹，是安心带着几个警察过来了，他要带我走。我隔着大门向他摇头。果然，许继晨走出去，只几句话就将警察打发走了。安心咬着牙说他还会再来的。安宁，你若是不想让你妹走你的老路，最好让她安静点。临上楼前，许继晨淡淡提醒。我身体一僵，等吃完早饭，立马给安心打了一通电话，让她不要管我的事，只要我听话，许继晨暂时不会把我怎么样。他现在的当务之急是送妈去医院。
你妈住在中心医院。许继晨不知何时从楼上走了下来，大概是听了我的电话内容，貌似不经意地问。我握着手机的手紧了紧，咬着唇没有回应。他知道了我妈所在的医院，他又想干嘛？没什么，那是许家名下的医院。他无所谓地耸耸肩，迈开长腿出去了。我手里的手机滑落在地。我妈的病拖得太久，普通医院根本不收。那家医院是我找了好久才找到的，里面的神经科是市内数一数二的，挂号都排了半个月。我想给安心打电话，让他换家医院，可又能换去哪里呢？我在房间一直坐到天黑，直到张嫂叫我吃晚饭。许继晨已经回来了，他换上了一身灰色的家居服，正懒懒倚靠在沙发上，整个人看上去说不出的慵懒随意。他见我进来，这才起身来到桌边。他吃饭的动作很慢，偶尔抬头看我一眼，似乎在等我开口，但我什么也说不出口。等他用完餐上楼，我也迅速放下了碗筷。安心给我打电话，说他排了一下午，才见到那位专家，可专家支支吾吾的，不愿意接纳他们。我心里一冷，让安心先别急，我来想办法。挂了电话，我鼓起勇气敲响了许继晨的房门。一进去我就跪了下来，我求他放过我妈，要我做什么都可以。他刚从浴室出来，头发还滴着水，闻言他偏头看了一眼浴室的方向，洗干净了再跟我说其他的。我知道这一天迟早会来，他就是想羞辱我。如果羞辱我能让他开心，从而放过我们家，这点羞辱又算什么？我进了浴室，在里面待了很久很久，洗完澡就看着浴室的镜子发呆，镜片雾蒙蒙一片，什么也看不清。我知道出去后会发生什么，我也该出去了，可我就是出不去。可能是我待的时间太长了，许继晨推开门走了进来。该发生的、不该发生的都发生了。第二天，安心打来电话，说医院给他们安排了另一位专家，还是教授级别的，妈也顺利住了下来。你瞧，这一夜的价值这么大。安心去外地上学的前一天，特意来了别墅一趟。许继晨也在，他盘膝坐在客厅的沙发上，腿上放着一台笔记本，正在办公。自那晚以后，他就经常在家里办公，有时候是书房，有时候是花园，更多的时候则在客厅。安心提来了我的旧皮箱，说妈的病情已经稳定下来，医院那边他也安排好了护工，只要我隔几天过去看看就可以了。我看了看许继晨，没有回答。他能让安心进别墅来看我，就已经是莫大的仁慈。我一直记得他的话，我是来赎罪的。最后，安心又把那张银行卡还给了我，这里面的钱没用上，姐，你自己留着吧。医院的账，他看了许继晨一眼，已经有人结了。最后他问我，姐，你过得好吗？我突然间红了眼眶，但什么也没说。安心要走的时候，许继晨突然抬起头来，破天荒地说了一句，送你妹吧。我一直将安心送到别墅门口，他前后看看无人，这才开口，姐，小林老师他一直在找你。我僵在原地，他找我干嘛？我现在已经不值得他找了。姐，安心一把握住我的手，只要你想回家，无论何时，只要一通电话，我一定过来接你，一定接走你。我忍住眼泪点了点头。安心这一走就是好几年。他念的大学不错，再加上不错的外貌，毕业后进了一家电视台，现在是知名主持人。许继晨订婚，还是安心打电话告诉我的。他说这就回来接我，可许继晨却并不让。尽管他已经有了未婚妻，我也能经常在社交媒体上看到他们出双入对的身影，外界都在传好事将近。他的未婚妻我曾见过，是少年时期带人在巷子里霸凌过我的女生。许继晨就是不肯放我走，还在别墅外加了不少安保人员，他们一天24小时不间断地看着我。我觉得他大可不必，因为我妈还住在医院里。经过治疗，我妈的精神状态好了许多，说话也变得有条理起来。我每隔一段时间就会去看她一次。最后一次去的时候，她递给我一张离婚证。宁儿，其实我跟你爸早离婚了，
就在他出事前几天。他语气淡淡的：“你爸说公司欠下巨额债务，不想连累我们。”我当时并不信，悄悄去过一趟公司，就是那一次，我看到了你同学许晴。你是说出事前，许晴去公司找过我爸，他们一早就认识？我惊讶。我妈点头。对，后来我跟你爸大吵了一架，把婚离了。宁儿，我不知道究竟什么是真，什么是假。我跟你爸在一起20年，他从来没有骗过我什么。可是那天我看到的许晴是真的，他公司欠下的债务也是真的。最后，我妈拉着我的手说：“宁儿，妈知道你的隐忍，妈不想再连累你了。”我看了一眼门外来来去去一直守着的人，觉得心烦，索性关上了门。妈，你别这样说，我现在挺好的，至少事情没我想象中的那么糟糕。真的，我以为许继晨带走我，会竭尽全力侮辱我，或是不把我当人。我想过无数次最坏的结果，可那些想象一次也没有发生。他只是让我待在别墅里，每天陪着他。近几年，他甚至连脾气也很少发。宁儿，上次小林老师来过了，他一直在找你。宁儿，答应我，以后要好好的，多为自己打算。心儿已经稳定下来，我放不下的只有你了。那天我妈跟我说了很多很多，我早该预料到的，可我就是傻，还以为她只是清醒了，想跟我倾诉倾诉，还想着以后多跟许继晨说说好话，让他经常放我去医院陪我妈。我是这样想的。结果我回去的当晚，便听医院传来消息，我妈去世了。我不知道自己究竟是怎么赶到医院的，只记得那天医院出奇的静，我妈像往日一样躺在病床上，双眼紧闭，就像我以前去看她的每次一样。只是这一次，无论我怎么呼唤，她都没有回应。我没有妈妈了。安心也赶了回来，我跟她抱在一起哭，几次差点晕过去。葬礼是许继晨一手操办的，下葬那天下着小雨，来了好多人，可我们一个也不认识。我跟安心跪在灵前，神情麻木地看着这一切。我好像看到了小林老师，他说了一句节哀又欲言又止，看到我身后的许继晨时，默默转身离开了。我脑子里一直有些懵，总感觉我妈没死，躺在那里的不是我妈，她一定在某个地方等着我。像以前的很多次一样，每次回家，她总在楼下等我。她让我多穿点，多吃点，别亏待了自己。她最放不下的就是我，我哭得晕了过去。再次醒来是在医院里，医生说我怀孕了，还让许继晨照顾好我，说我的体质有些差。后面的话我已经听不见了，脑海里反反复复只有一句：我怎么会怀孕的？怎么会怀孕呢？为什么不会怀孕？我们都是身体健全的年轻男女，他晚上的精力又如此充沛，可我一直在等，等他有一天厌倦了我，然后离开这里。所有的美好在这一刻破碎了。我不知道自己究竟想了些什么，直到许继晨来接我出院，他手上提着大包小包的营养品，脸上少有的春光满面。不做手术吗？我问他。什么手术？流产手术。他脸上的笑容渐渐僵住。你不想要这个孩子？难道你想要这个孩子？我反问。许继晨，你别忘了我们是什么关系？这个孩子是因为什么而来到这个世界的？你会娶我吗？你会让我进许家吗？你有自己的未婚妻啊。许继晨，我无所谓，你要怎么对我都无所谓，反正我已经这样了。可孩子是无辜的，做人不能太自私。什么叫你已经这样了？我对你不好吗？安心，你到底有没有心？许继晨问我。我真想笑。是啊，他好像对我很好，别墅的一切都是按照最好的标准。近几年，他也不再发脾气，偶尔还带我出去旅游散散心，就连我妈的后事也是他一手操办的。可我为什么还是会害怕呢？我整夜做噩梦，头发大把大把的掉。我梦见许晴，还有我爸，更多的则是许继晨。梦见他掐着我的脖子，告诉我，我来这里是赎罪的。怎么能忘？安宁，你看着我。他掰过我的肩膀，直视我的双眼。如果说我能呢？你刚刚问的这一切，
我要是能做到，你是不是就能好好跟我在一起了？后半句，他的声音竟然带了祈求，多么可笑啊！许继晨，你别忘了，你把我困在这里的初衷是什么？我们生的孩子，那是罪恶的结晶啊！他缓缓低下头，再没说一句话。将我带回别墅后，又请来2个保姆，一个负责陪我聊天解闷，一个负责我的1日3餐，也不再让我轻易出去。可天下哪有不透风的墙？没过几天，他的未婚妻就找来了别墅。原来是你，梁小姐看到我时恍然大悟，随即轻哼：一个仇人的女儿能翻出什么花样来？张嫂见情况不对，立马出去打电话去了。我坐在沙发上没有吭声，我甚至在想，如果他能上来推我一把就好了，顺理成章，孩子也就没了。但是他没有，他在离我还有1米远的地方停下了脚步。你还不知道吧？许晴以前找你爸学过小提琴，他还专门找人定制了一把水晶小提琴，说是要送给你爸。这些事许继晨一直都知道。他说完这些便离开了。他走后没多久，我坐在别墅里，穿着孕妇装的相片开始出现在各大媒体的首页，每一个标题都异常醒目。有卫道士在评论区留言，他们用各种难听的话骂我，诅咒我，侮辱我。许继晨没有回来，也没有一通电话。1个星期后，这些报道却奇迹般的全部消失了。我觉得我不能再等了。我让张嫂陪我出去一趟，说是想买些婴儿用品。张嫂前前后后叫了好几个人，他们远远跟着，并不会影响我的日常活动。我很快便买到了自己想要的东西。回别墅的路上，我碰见了小林老师。10年不见，他变了很多，再也不是当初阳光少年的模样，有的只是一种经过岁月沉淀后的成熟稳重。小林老师曾是我爸的学生，后来也教我跟安心拉小提琴，所以我们一直叫他小林老师，尽管他只比我大几岁。他说他一直在找我，他问我过得好不好，还让我跟他走。我轻声拒绝了他的提议。最后他告诉我，出事那天我爸曾打过电话给他，让他在车站等着，公司欠下巨额债务，我爸准备跟他一起出国避避风头。他一直等到天亮，我爸都没有出现，他只能自己走了。后来他才知道是出事了，原来那些要债的是真的，我爸拼尽全力将所有债务记到了他一人头上，以死谢罪。我记得法院宣判的那天，他一脸生无可恋，对自己的罪供认不讳。原来他是早就不想活了。可是许晴又在其中扮演着什么角色？他那晚找我爸到底是为了什么？我现在已经能猜到，他是故意留在我家，想等我爸回去的。我突然想到许晴以前有记日记的习惯，或许她的日记里会有蛛丝马迹。我回到别墅后，第一时间去了书房，因为我以前听张嫂说起过，书房里有许晴的旧物，所以许继晨一直不让旁人靠近。可当我推开书房的门，却像是走进了另一个世界。书房里摆着许多相片，有许晴的，有许母的，还有我的。我甚至已经记不清那些相片是我在什么地方拍的了。有跟许晴的合影，也有单独的，里面有一张特别醒目，是我坐在学校的大树下看书的照片。那一年我刚上高3，那时候天那么蓝，云那么白。我经常跟许晴待在一起，她说她没有爸爸，但有一个好哥哥。她还经常问起我爸，我对她总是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一阵风吹过，墙上那张相片被吹在了地上。我拾起来，相片后面写了一句话：安宁，一生所爱，愿你一生安宁。是许继晨的字迹。我想到张嫂每次欲言又止的话，一瞬间好像明白了所有。为什么许继晨会这样恨我？他对我的恨又显得异常矛盾。有时候他恨不得我立马去死，可当我真露出绝望，他又会立马收手。他在折磨我，也在折磨自己。我想到这些年来同他的纠缠，还有网络上那一句又一句的辱骂，拿出刚刚买到的药，毫不犹豫地喂进了嘴里。几乎是刚咽下，许继晨就推开了书房门。他看到我手上的那张相片时，眼底有过一瞬间的慌张，但很快被其他的情绪代替。
你今天去了哪里？见了什么人？他问我。我看着他，没有回答。他从口袋里扔出一张相片，是我今天跟小林老师见面的画面。你是不是跟老情人见面了？我对你不好吗？安宁，摸着你的良心问问，我对你怎么样？你妹一再给你带来她的消息，我都假装不知道。你为什么还要跟她见面？为什么？你到底把我放在了什么位置？他眼底猩红，咬着牙问我。可这一次，我一点也不怕他了。我问许晴以前是不是喜欢过我爸？他脸上的表情僵住，试探着问：是梁子告诉你的？梁子便是他未婚妻了。你早就知道许晴那晚去我家是早有预谋，为什么还要把账全部算在我头上？我反过来质问他。我也是3年前才知道的，我看到了他的日记，我没想到他对你爸的爱已经到了那种程度。许继晨解释着，第一次显得手足无措。可你毁了我，你那样狠我，你毁了我一辈子！我怒吼。不是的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他摇头，想要过来拉我。我只是，我也不想伤害你的。安宁，都过去了，我们不要想了好不好？我跟梁子已经没有婚约了，我们好好的。我一把将他推开，或许是太用力了，小腹传来剧烈的疼痛，有鲜血顺着裤管流了出来。许继晨吓坏了，他一把抱起我，连医院都没来得及去，直接叫来了许家的家庭医生。是我自己服的药。医生走后，许继晨在我床边跪了下来，他问我有没有一丁点喜欢他，哪怕一点点。我摇头。他说没关系，只要我能陪着他就好了，他愿意用一辈子来弥补对我的伤害。我还是摇头。他像疯了一样，将房间里所有能摔的东西都摔在了地上，包括那把水晶小提琴。外面下着好大的雨，电闪雷鸣。后半夜，他像是发泄累了，蹲在墙角一动不动。我从床上爬起来，简单收拾了几件衣服，正要离开时，脚不小心踩到了地上的玻璃碴子，很痛。我看到一封信，是从碎掉的小提琴里面掉落出来的，是许晴写给我爸的，那上面写满了他对我爸的相思之情。从他的字里行间可以看出，他一直是单相思，那一晚准备表白来着。所以那一晚究竟发生了什么，我不知道，但我能肯定是许晴先缠上了我爸。我没想到平日里一向美好的校花，背地里对感情如此偏执。就像我转头看了一眼缩在角落里的许继晨，他将头埋在脖子里，光着脚。刚刚发疯时，他的脚也踩到了地上的碎碴子，此刻还在流着血。我移开眼神，提起那个旧皮箱，义无反顾地走了。这一次，他没再阻止我，也阻止不了我。